这道题目已知有一个带有投接点的单量表 A，现在要求将它分解成两个单量表 A 和 B，要求 A 中存放的是奇数序号的元素，B 中存放的是偶数序号的元素，而且保持相对顺序不变，也就是将一个单量表拆成两个，并且是分奇偶性的。那涉及到它的访问序号的奇偶性，我们就想到要定义一个变量。定一个变量去判断它的奇偶性，那么如果是偶数的话，那这个应该等于零；如果是奇数的话，那这个应该等于一。这就是我们判断它这个元素序号奇偶性的依据。这两种情况，如果它是偶数的话，那就放到 B 里面；如果它是奇数的话，那就放到 A 里面。所以我们只需要把这个单量表 A 进行从头到尾的进行一次遍历，这样就可以做到了把它偶数元素给拆出来分给 B。比如说现在 A 中原本是这样的，有五个节点，那么最后我们分完就应该 B 中是含有二号和四号，然后 A 中呢是剩下一三五的，这都是按顺序的。好，那这个算法的思想我们清楚了，然后接下来看一下函数怎么来写？这里定义了一个 linked list，返回值为 linked list，也就是要返回一个表头。这个返回表头，我们可以直接看一下，它最后要返回的就是这个单量表 b，因为我们 a 的表头是已知的，并且 a 它最后也是存放的是奇数，所以 a 我们就不需要返回了，它已经有了。我们最后需要返回的就是这个 b。好，那这个函数的作用就是将 A 中的节点按序号的奇偶性给分到 A 或者 B 中，如果是奇数就分给 A，如果是偶数呢就分给 B。首先定义了一个奇数的变量 int i，让它初始化等于零，i 呢是用来记录在表 A 中节点的那个序号。然后接下来就是B 的表头，因为 B 题目中并没给出来，我们需要自己定义。这里用的是 malloc，这是 C 加加的语言。如果用这是 C 语言，如果用 C 加加的话，这里可以用 new 来进行动态的这个表头的这个初始化。那么把它创建 B 表的表头是一个动态的定义，动态空间的分配。那么我们把它定义出来之后，还要对它进行一个赋值。首先把 B 的表头给它，这之后的节点让它变成空，那么相当于 B 的表头现在这里，它后面没有别的元素，这是 B 的表头，它后面是空的。接下来定义这么几个工作型指针，首先是 2A 和 2B，它们指向的是表尾，因为我们要考虑尾插法，因为它说前面这些节点要按照原本的次序。原本次序不改变，那么最好我们采用尾插法来进行插入。尾插法是正序的，我们插入的顺序跟最后形成的这个顺序是一样的。头插法呢是倒序，插入顺序跟最后插完之后这个节点的顺序是反过来的。这个我们用尾插法，用一个尾部的辅助指针 RA 和 RB。同时这里还定义了一个P 这个指针呢，就是用来便利 A 的，是工作指针。我们要把 A 从头到尾便利，那么就用这个 P。首先这也是刚才 B 给制空了，那么 A 也是要制空，因为这个 A 链表，我们把它这个头节点给往后悬空之后，这个 P 它指向的是第一个节点，所以不用担心后面访问不到。我们已经让 P 先指好了，指好到第一个节点了。接下来就是进入到便利链表 A 的这个操作当中，这是一个 while 循环。这个 while 循环一直到下面这里结束，这整个部分都是在便利 A 表的节点，并且判断它们的奇偶性，然后进行拆分。它的循环条件是 P 非空。也就是说，P 从第一个节点一直循环到最后一个节点为止。
那么每一次循环中，我们都要把这个我们这个标记的 i 这个变量给它加一 i 加加，那它初始值是零，因为 p 最开始是指向第一个节点，所以一上来 i 要首先要自加一，这个时候 i 变成了一，这时候 i 等于一了，来判断它是奇数还是偶数。那么这里 if 后面首先是判断它是不是偶数的，如果它是偶数，那么就让这个 2b，因为 2b 初始情况下 2b 也是指向这个头节点的啊，初始状态下这个 2b 跟头节点都是指向初始中情况下 2b 跟大 b 这两个指针都是指向头节点的，那它后面本来是空，现在如果发现有一个偶数的有一个偶数的节点，偶数句号的节点，那就把它链在 2b 的后面。比如说二号节点，我们把它当然最开始便利的是一，第一趟便利的是一，我们只是假设它是二的话，把二链在后面，然后让 2b 去指向二，这样就完成了一次尾插的操作。这是一次对链表 b 进行尾插入节点的这么一个操作，这是偶数的情况。那如果不是偶数，也就是奇数呢？奇数就要对表头 a 进行尾插。这个表头 a 刚才已经给悬空了，它跟二 b 是一样的。最开始 2a 和大 A 都是指向这个 a 的表头的，然后让2a 的 next 去等于 p，然后 2a 也等于 p，这是一个对表 A 进行的尾插。那么一个节点的序号，它只有奇或偶两种情况，这两种情况判完，要么在 A 里面，要么在 B 里面，那么这个节点就判断结束了，然后我们就可以让 P 后移一位，继续判断新的下一个没有处理过的节点。那么这个 while 循环跳出来之后，相当于所有的原本 A 中所有的节点都已经判断完了，都判断完，最后不要忘记把两个尾指针之后的指针域给悬空，也就是它们的 2a 和 2b 的 next 都让它们等于 null，最后再 return 这个表头 b，也就是我们刚才说的它的返回值需要一个 linked list 的类型了，那么这个 b 就是再加上我们已知的这个 a，这样就把原本 A 中的这些元素给按序号的奇偶性分到了 A 以及 B 中，它的时间复杂度显然就是 O(n) 的，因为 A 中如果有这个 n 就是 A 中原本的节点数量，它对 A 进行了一次便利，然后里面进行了这些操作是 O(n) 的，然后空间复杂度呢就是 O1。